嗨 KKTV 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欧阳妈妈，很开心的跟大家说我要演员出道了。我原助理主持了好多场约定 idol 的直播活动，跟大家一起度过了好开心的时光。这一次呢，我将在新作品隔离后见个面好吗中以演员的身份登场，是一个量身打造的角色，会本色演出哦，敬请期待 KKTV 最新原创作品隔离后见个面好吗？